陶瓷世界，陶瓷人世界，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陶瓷世界，来关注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今日看点，陶瓷微书微画。中国陶瓷艺术几千年来造就了无数经典，成为我们宝贵的文化财富。微书微画则是上乘的手法技艺，古代便已存在。书写时以绢、布和纸张为载体，陶瓷微书微画是融合了陶瓷和微书微画这两种传统技艺，推陈出新，在方寸之间尽显瓷画交融之神韵。陶瓷微画作品的独特之处在于可远观更宜近赏，作品乍一看上去和普通的陶瓷作品并没有什么不同之处，同样的造型工整，色彩明快，而其中的苦心孤诣就要细细品味了。陶瓷微书微画是一门集技术、智慧和勤劳而成的艺术，却也是一门费时费力、容易令人浅尝辄止的艺术，必须心手合一，而且凭罗氏书画，一笔一画清晰可辨，费时耗力，难度很大。试想一下，即便是用平常书写用的签字笔，都很难书写出太过细小的字体，更何况是用毛笔书写。难度还不仅如此，古代的微书微画艺术多是写于纸上或者布匹上，可使用放大镜细针慢琢，但书写于陶瓷上的微书微画则不行。我从事绘画14、16年，但是从事这个微画已经有10几年左右。这样每蘸一次颜料，视线需要移动，再度回到瓷器上的时候，焦距又要重新调整，在那么细小的空间里，很难保证笔迹的整齐划一。这时候的创作已不仅仅是技艺的高低，更需要感觉与悟性，是一种心智的修炼。它需要高度的那个集中，思想集中，注意力集中，因为它很多东西都是精华在上面。业精于勤，艺精于专，陶瓷微书微画的一笔一画起承转折都浸透着创作过程百折不挠的毅力。一件小小的作品往往要耗费好几个月才能完成，可以说是一门时间堆出来的技艺。除此之外，绘画工具又有哪些特点呢？笔可能比别人的要细一点，但是一般都会跟那个做笔的师傅稍微打一句招呼嘛，比如特制，一般都是这样。那颜料方面也要比别人的要细一点。在绘画时，手必须稳针又稳，双眼要目不转睛，专注笔尖。这时候，整个空间几乎都是静止的，连手都是静止的，只有笔尖的毛在快速滑动。就这样，常常是一个姿势不动，书写到眼泪手酸。可远观却发现，在作品上看起来才那么丁点儿大，心里不免暗自失落一阵，觉得进度实在是太慢了。可是越是这种时候，越不能急躁，不能有一丝懈怠，保持一个良好稳定的心态很重要，否则很容易就会出差错，一旦出错了，这件作品也就前功尽弃，毁于一旦。它的精确度要求要比一般东西都要高，清晰度也要高。不过这也不是最难熬的，作品完成后必须经过炉火的高温烧制，才能永久定型，字迹不退。不少时候由于各种原因，瓷器会崩裂变形，所花几周几个月甚至几年的心血便付诸东流，前功尽弃。微书微画之难在于微，妙在微中能巧，贵在体小而量大。时下常见的微书微画作品中，体式多样，取材更是广泛，其内容多是古典文学中的传世之作。像这把茶壶，把5米多长的《清明上河图》搬到一只小小的茶壶上，精妙巧制，匠心独具。
精美绝伦的陶瓷微书微画并不是机械的技巧，而是有着浓厚的人文积淀和艺术底蕴的形式表现。陶瓷微书微画当中涉及的知识多种多样，不仅要有深厚的陶艺功底、美术基础、文学素养，缺一不可。这些都只是基本要求，个人心理因素、环境因素以及身体条件，这些因素都会在创作过程中产生作用。任何一丝的杂念都有可能导致作品的失败。以上种种齐备，才有可能创作出一件陶瓷微书微画作品。一般我如果从事就是像这个微画，在没有画之前，可能很多时候都会画大一点的，然后在心中有数，然后再画小一点的东西，慢慢微缩，一步一步往下缩，不是说一口气拿个很大的图能画得这么小，可能经过无数遍的一次一次缩小，再到这么小，再在这个器皿上表现出来。微书是一门上乘的手工技艺，最初并不为世人所重视，这种状况直到宋代才有所改变。到了清末，微书技艺得到了长足发展。时至今日，微书技艺更进一筹，不仅衍生出形式多样、载体各异的微刻、微雕技艺，更融入绘画，相乳相融，开拓出了一片崭新的艺术天地。我们的微书微画作品虽说是小件，却凝聚了画师们的创作心血，是传统陶瓷技艺的精髓。陶瓷世界，陶瓷人的世界。陶瓷世界，陶瓷人世界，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陶瓷世界。来关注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今日看点，陶瓷微书微画